咱们做一条全网最大的猴头卜卦，这是去年剩点猴头爷爷的3棱正奔，这一袋是玩过几天，这2袋是白茶，咱们给它混到一起。这么大的3棱，喜欢吗？这颗26加的大不大？咱们先给它们打上孔，爸，打孔你来吧。打好孔了，下一步串串。这个珠子咱们从小到大排列一下，然后每个中间夹一个隔片，3通咱们就用这个大猛犸开始串串。听到我歌声的小河河，串好了，给大家看看啊，每一颗都是3棱的大猴头。我这算不算全网最大猴头？大家猜一猜多长时间才能爬红？今天这串穿的够意思。